好，社团这里就一个社团哈，那很简单，你可以建立社团，这上次有讲过，你可以自己去建立社团。那这边有一个商品买卖的，你也可以选择商品买卖的。好，那比如说你的名字叫做好，那你可以新增一个成员哈，这边我都快速上过哈。好，进来之后你就可以开始在卖东西了，这样了解吗？好，比如说想卖什么，好，卖相机，好，新增价格，说3000，好，那就新增产品，找相机。那你就可以把相机的那个功能介绍打一打，比如说我就随便乱选。好，那这样子它就会有一个产品就上架了，这样了解吗？啊，这样产品就上架，但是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它没有金流了，有看到吗？好像没有金流这个功能。好，所以它这里呢，你可以让你抛你的要的产品，但是它没办法让你去做什么结账的动作。所以我会觉得。你可以抛你的产品在上面，但是你可以去做连接到你的购物网站，或是你的 PC Home， 或是你的乐天这些等等都可以。就是建议不要在你的社团里面去做交易啊，除非你很信任，你可以在社团里面做交易。像我家人他们有在做代购的话，他们就是用社团里面去做。代购这样的服务，那怎么去做交易呢？就是当我有买东西的时候，比如说我要卖这样产品的话，我是设定几点到几点来做结单，也就是说，比如说10点到12点做结单的话，你就是有卖的话，在你的 Google 大使那边留言，然后把钱汇给我，我这边就可以做记录。是一种比较麻烦的方式啦，但是也不是说不能做操作，但这只是说，一般会对 FB 在上面买卖东西的话，会比较谨慎，因为第一个，你的聊天工具就只能用 Line 或是 FB 来做私聊，你没有留下任何的记录，或是你的购买记录都不会有留下，所以你们可以自己操作看看，像这种功能。可以自己玩玩看，或是这边可以开始讨论，建立活动票选，活动票选呢是怎样？比如说我最常用的就是要开课，好，那你就可以新增活动选项，比如说GF Google AdWords 或是 SEO。WordPress 或者是 Analytics 那你就可以发布，那你就可以让人家选择，这样了解吗？社团你就可以跟人家去做互动，
po 产品是 po 产品的，或是你一直 po 文章，你没办法跟人家做互动，也不是一种方法。但是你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跟人家去做互动，那至少人家有留言，还有人在跟你互动，不然就是只有你自己一个人在那边发表文章。你可能发表了一个礼拜，你就会觉得好像腻了，没有人跟你做互动，所以你可以在这里去跟人家做互动，就是利用这样的方式跟人家做互动。那人家有勾选，那你就知道可以调查说，我接下来的课程想要开什么样的课程。那这里也有很多像新增档案，你们也可以把这个当做是你们的协作平台。什么意思？就是当你们有核心团队的时候，你们可以把这边当做是你们核心团队开会小组，因为它里面也可以传档案，点一下它就可以新增档案、新增文件，甚至你可以建立活动。像建立活动来讲的话呢，我通常都会，比如说我们22号我有活动，我就点一下。那什么样活动呢？比如说像这个来，那我活动呢，我就是给他一个那地点呢，你就可以输入进来，比如说我都办在清江中心，那你就是可以打上。那几点呢？比如说我办到是1点2月22，然后时间。那结束时间是几点呢？就是5点。那说明呢？说明是怎样的？说明是这样子，这样子。那这样子活动它就建立好了，那建立好活动建立好，你可以搭配，比如说怎么样呢？人家报名，第一个报名可以按这里报名参加，可是这边报名参加来讲的话，会有个问题就是，你很难统计说他的真实名字和他的联络方式是什么，因为他就只按参加，这边就会有几个人参加，你只能从脸书上面知道说谁你的脸书的朋友谁几个参加，很难知道说有几个人参加。那你要怎么样让人家知道说，可以详细的资料有哪些？有2种方式，第一个是用 Google 的 Google Docs， 就是用 Google 的表单做报名表，这样了解吗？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像，像我算是有办这个课程，我就这边做了一个报名表。那他只要点进来看的时候，看一看，然后直接点这个报名，这样子，这样了解吗？所以 Google Docs 其实它很好用，那你可以结合你的社群、社团，那你的粉丝页来跟你的 Google Docs 来使用，不一定要完全靠社团的这种参加功能，你可以2种来对照。那另外也有一个报名的好用的东西叫做 B Class。B Class 是什么呢？它比较觉得我会比Google Docs 还要好的意思，就是说它可以像这样子砍在这里面，看不出来是那种表单砍入的那种方式这样了解吗？那它比较好，因为它可以选择的东西比较多，然后它可以帮你统计，你可以设定报名期限。Google Docs 是不行 ，B Class 是可以的。你有用过 B Class 吗？没有，那没有，等一下大概跟你们讲一下。
我等一下会贴一个 B Class 的网站给你们，然后我会跟你们讲那你们之后就可以把你们报名表像这样子砍在这个你的网站里面。那它可以限定名额、限定时间，时间到了，不好意思，它就不让你报名了；名额到了，它就不让你报名了。这样了解吗？所以这个我觉得还蛮好用，等一下可以用用看。那社团的部分，我通常都是上次跟你们讲，就是我会拿来经营自己的朋友，或是自己的客户，或者是说他想透过社团学习这项电脑教学的朋友，我就会让他加入。那我就从中里面去发表的文章，然后去培养我的客户关系。那粉丝页比较不一样，粉丝页是你 po 文大家都可以看得到，但是他对你有没有忠诚，这个就不一定。但是社团 po 文是大家都可以看得到的。那另外呢，我会建议你们呢，可以去找一些你们自己相关性的社团。什么意思？比如说健身我一班长健身。那你这里就会有一个叫做更多健身搜寻结果，你点一下，这边有一个社团，你看这里是不是有什么激情健身、健身进化，还有什么健身的 club 有没有？健身交流分享区，你看里面都多少人？1000多，这个2万多，这个8000多，这个3万多，你能不能加入他们？可以吗？你看它里面这个，你加入进来之后，你是不是可以跟它里面的做朋友、做互动？是不是可以？我常常做的就是可能像有些公开社团进去之后，那当然有些版规你要自己去遵守，但是你加入社团之后，你就是等于他们里面的社员，那你能不能在里面去做你的产品宣传，或是 po 你的这些文章？你会觉得可能没有什么用，但是真的多少有用，还是会有那一群的想要需要的人看得到你的产品的。所以我是建议你们也是可以这样子做，像我也是这样做，比如说找一出对学习有兴趣的一些社团，那我就加入他们，那我就会或是针对嘉义、云林、信义这些社团，我把它找出来，那我就把我的课程丢到这些社团里面。我上次报名就是这样子，这个报名就是这样子，连阿里山的都来。对，我没有打任何广告，我只透过这样的方式，就是大概有快20位的报名了。当然加我一些朋友5、6个，就20位报名就可以开课了。这个是需要付费的，付费的课程，在嘉义付费课程很难办。不要说嘉义在新营也是一样啊。你只要听到付费，给我钱买我去真的很多免费的，好，我要去。甚至还有些免费的，你还不去有钱拿给你也不去。所以你们可以这样子试看看。那你们可以用你们自己个人的建立自己个人的社团，然后找朋友来加入你的社团里面。那朋友呢，你觉得他的文章不错，他也会介绍朋友。那另外你们也可以，你们是不是有自己的班上的社团？你要办活动就可以这样办。那社团呢，它可以指定社团它还可以指定管理者比如说你可以在这边选择一下，然后编辑管理社团设定，这边有个成员，那你可以指定谁为版主，或是谁为管理者。
这样了解吗？所以你们的班上的社团，你可以指定几个人为管理者，这个应该你们大家都知道。那活动有办的活动就会在这里，相片哪些相片档案都会在这里。所以如果说你们在协作平台上面比较操作不灵活的话，你就可以用社团的方式来当做你们的一个协作平台。比如说你们可能下礼拜上什么课，你就把课程丢到这里档案里面，那你就知道说哪些课程就去在这边看，这样了解吗？不一定就是要用协作平台的方式，那你这边也可以建立聊天室等等，就是还蛮好用的，它用的功能很多，只是看你们的功能是你们的行销方案是用在哪里，不是你们的功能用途是用在哪里，它就可以变成不一样的用途。好，你们试看看好不好？